这个疫情看到很多人真的是来不及说再见，所以现在趁妈妈还在的时候就能够做到她想要做的。这在做了疫情的期间里面呢，他们没有办法让自己的孩子可以食用到自己的母乳。新马边境关闭期间，场地不见往日的车龙，只有运送货物的罗里可以每天往返两地。42岁的马来西亚人谢文谦在疫情爆发后失业，索性找到罗里司机和搬运的工作。他每天载货入境我国时，必须接受冠病检测。刚开始的时候是还真的不习惯了，但是你如果是已经习惯了，因为我们很容易适应环境嘛，那习惯了就好了。虽然是有点怕啦，它有两种，一种比较短的，一种比较长的。长的话，它几乎会有点像抠你的，让你想吐的感觉。没办法啦，我们要生活嘛。文谦的老板温玄业是新加坡人，经常得到新山处理搬运业务。公司主要提供大宗物件的搬运服务，然而过去近两年接到很多散户要求把行李或个人物品运回国，一些甚至是意想不到的。 OK， 这特别的 case 就一般上就是说母乳在他们妈妈在生产过后的一个月就离开了他们的自己的孩子，返往新加坡的岗位上班。他们没有办法让自己的孩子可以食用到自己的母乳，所以呢都委托我们将他们的乳母从新加坡运载到马国。温玄业说，也有新山的顾客一大早就准备食物，在罗里清晨5点发车前赶到货仓。在这段期间两年里面，离乡背井两年没有回到马国了，而且父母亲也很想念自己在新国的孩子，所以他们也会特地委托我们把这些刚煮好的东西啊带进去新加坡，让他的孩子享用。他们收到都很开心啊，他们也会一直跟我们讲谢谢啊谢谢啊，可是这是我们分内的工作嘛。我们这辆车一出的时候是几乎是满的，然后你就送到完的时候你就有那种满足感啊。我们会承接这些零碎的事件，是因为每一个事件背后都有一个感恩的故事，所以我们把在新加坡工作的妈妈她的爱传达到马国她的孩子，我们能帮到这些妈妈群，我们觉得很开心啊。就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有份稳定的工作就已经很心满意足了，最重要是敬业乐业了。如果你喜欢那份工，你怎样做你都不会累。很紧张哦，什么感觉？我好像起老婆讲哦，真的。在新山提供包车服务的林伟杰，在新马航空疫苗接种者旅游通道的消息公布后，就马上买了机票，准备给定居我国的母亲一个惊喜。然后刚好也是2年没有见到母亲了啦，就一直忍，一直没有告诉我母亲这样。然后但是我有跟我姐姐讲，她讲说，哎，我们保守这个秘密给妈妈一个 surprise 这样子，什么这样。我女儿她就看。他听见门铃响，他就望一下，过后他就叫我去开门。啊，做什么？为什么要不要自己去开，又还要叫我？我就看到他的那行李，哎，我有这么多行李在门口，人呢？谁来的？我过后我就心想，哎呀，如果我知道，我一定叫他不要来的，因为我认为花费很多钱，我这样子工作这么辛苦哦，这样子来，而且又是用来到新加坡又要新币嘞，我说。从 KL 下了机场回到家要12点，哇，那是回的时候也是很累的，你知道。虽然如此，见到唯一的儿子，妈妈还是难掩内心的喜悦。他总是跟我报喜不报忧，所以有时候一直提醒他路上小心，走长途哦，有时候会累哦，要小心啊。就很多人想说，哎，我进来新加坡，这个花费肯定比他们新加坡回去马来西亚高，可是这个肯定值得的。伟杰这两年来目睹了不少悲欢离合的场面，除了接送从新加坡回乡的游子与家人团聚，也再送他们送至亲最后一程。我太太的表妹她联络我们，然后过后其实我不知道她的表妹夫
就是我以前我家乡的，就是外面的一个杂货店的安哥的儿子。然后我去到他的山佛哥，我才发现到，咦，这个安哥原来就是小时候他们就是小时候我去他杂货店买东西的一个安哥，就从小看我们到大了。哇，他从最后他扶救出去的时候，哇，我自己都看了，我都最后我也是忍不住也是有哭了。虽然这个不是我们亲人，但是每一次这样载回去，哇，有时候看到他们一到了一下车是要三步一跪，一直到那个叫什么前面那边的，有些就是一路爬一路哭那种，所以我们真的觉得很心酸了。而且我们还有做过的就是那种家人确诊的，更心酸了。其实真的，因为他们那种确诊的人其实是没有任何的送进仪式，全部没有的。到了火化场过后，就马上就拿去火化了。睡前后其实不到十多分钟而已，所以变成他们的孝子孝女可能到的时候，他们根本就来不及，好像跪下还是双手或是什么都没有办法做那些仪式，就一下子就拿去烧了。钱这个东西其实是能够再赚的，其实啊，这个家人这个东西，因为我爸爸11年前已经不在了吧，我们就想说现在剩下只有妈妈了啊，所以就不要等到，因为我们看到太多了啦，我们看到太多，尤其是这种奔丧的这种，就是孩子就回来啊，妈妈不在，爸爸不在，什么这样啊，所以现在趁妈妈还在的时候就能够做到他想要做的，其实就算你回到来了，没有去哪里走走什么这样，就在家里，哎，他都看到他都开心，不要让生命有遗憾。